花盛开，我和老王今天来到了淡水山上，进行我们的赏樱之旅。小心小心，我跟你讲，一路上风景优美，等到我们发现不对劲的时候，我们已迷失在一片花海中。老王很累耶，哎呀，没办法，我找不到路啊，我手机又没收讯。那你要不要找？哎，就是我们拦一下，拦一下，看可不可以带我们一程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迷路了，可以带我们一程吗？可以啊。等于我们走好久，好累哦。可以带我们去附近的什么捷运站还是公车站都 OK。好，好，谢谢啊。老王，后面的位置让给你。一台老车被呵护得无微不至，让我忍不住想要了解他的故事。在我的苦苦哀求之下，车主小恩也同意给我了解这台 W124 的机会。小恩，这台是 W124。是啊。那你这台你是买多久了？车主大概。那这是几年的车子？1994的车子。这样子也有快20年的车子，你保养得很好哎。小安，你怎么会想要买一台像 Wagon 这种 Station Wagon 这种型的车子？因为其实我觉得它除了它的底盘，它就是轿车的设定嘛。嗯。那它开起来不会像那种休旅车一样会跳啊晃啊。对。那操控性也比较好。嗯。那空间又大，那因为经常会带小狗啊，还有太太一起出游啊，所以觉得还蛮方便的。其实它后面这个位置还蛮大的，而且后面还可以真的可以坐人。是啊，它这个有第三排座椅，那你也可以把它躺平。坦平的话，它就是它怎么讲？它的空间也是蛮大的，就是可以放很多东西。对啊，其实我对这台车非常有感觉，其实我们家小时候也是开这个，可是它是不是 Wagon？ 它就是也是 W124， 它很坚固。在风评上，它就是人家说它是德国坦克车。提到 W124， 它的性能和外形都一样，强壮、可靠又扎实，名声很响的它，绝对是宾士的代表作之一。经过空气动力学的设计，它的油耗表现非常好。至于它的安全性就不用说了，侧边和侧翻的稳定性也都提升了，而且啊，不用对它小心翼翼，很耐操，当然也很耐开。我想这也是为何小恩会选择它当他们的出游工具。和这对好心的 couple 小聊之后，我们就一同下山去。因为伊莎要先回家，我们就顺道绕了过去，却让我们见识到小恩的第二爱车——1981年的 450 SLC。方正的外表加上细部的镀金属，让整台车显得很有价值。从车窗、门框到内部都有豪华的 element。它以前其实以前它的设计，它这个 logo 特别大。就它水箱护罩的部分，其实现在已经有点想要回来的感觉。对对对对，这种大的那种水箱护罩，其实现在也还蛮流行，在很多新车上面其实也都可以看得到。它比较夸张，而且比较感觉比较高级的感觉。应该是说霸气。对对，很霸气。它这个造型就是方方正正，当时的那个流行是这样。以前车子线条没有像现在这么流线型。对。这样，因为现在因为要省油嘛，那风阻啊各方面，对，所以你看以前的车子的玻璃都没有像现在这么倾斜，都比较直一点。对。但是以前的玻璃漂亮，就是它都有一个弧度。哦。对。这样子哈。对对对。而且它旁边也有镀那个。对。然后它的玻璃上面还帮你染了一个就是遮阳的功能。嗯。对。所以其实你是想要保持原厂那个原生的原本的感觉。其实玩老车有很多种风格啊，看你怎么玩。那我自己是喜欢就是原汁原味，然后可以把它恢复到它原来的样子。那我会去改装的地方就是音响啦，还有就是它的钢圈，因为我觉得车子的钢圈是一台车子的眼睛、灵魂。对啊，就是我觉得钢圈一定要有那个味道。那因为其实一般车子来讲，就是前面的轴距大，后面窄，那你会变这样子，有点像有点肌肉男，但其实不好看。应该是要让后面宽，所以我的后面的轮框的 Z 数跟前面的 Z 数是不同的。你后面比较凸出来一点哈。对，那要去做 spacer 把它点出来才会好看。
我觉得比较特别的地方应该是这里啊，对，它有做一个这样子的。没有错，你很厉害。这个车它的经典就是这一条。嗯，你只要撞到了，它就回不来了。这台湾应该很难 repair。这个没有办法。没办法 repair。我，对啊。看完了外观，你是不是也对经典老车的内部设计有了好奇心了呢？小安，这里面很复古哎。对啊。很有味道。整个内装其实。SL 它就是这种圆的，对，圆的那个冷气孔嘛。那现在最新的一台车有一个 A car， 它现在也是学它的。哦，它也是学到以前那个感觉。但以前那个出风口很好玩，它是这样。那它里面这个是布的，哎，对，它是格子布。然后它是弹簧椅。啊，弹簧椅。沙发。非常有弹性，其实很舒服。对，坐起来舒服。如果说你保养的好的话，很舒服，但是。如果就是不好的话，它弹簧会有点疲乏。哦，对，它里面这个都是设计都是皮的。对。那像你玩这个老车啊，你喜欢玩老兵，那老婆会不会反对？应该花不少钱在这个整修过程上面吧？其实他是一路上都还蛮支持我的啦。对啊，那只是说有时候我自己修修弄弄，花很多时间在他身上。对，那他只会比较在意这个。就是你陪他时间会比较少，就是。就是如果。买了一部新的车，然后就开始就整个重心就在他身上，他只有这样比较不开心。其他因为其实我们也都是会一起出去，然后就是开老车，然后我会跟他分享。对，所以其实一起享受这个坐老车的感觉。是啊，那我看时间差不多，那我们先下山吧。好，对 ，OK。等一下，我还没上车。450 SLC 在台湾本来就蛮少的。低调的小恩说，玩老车有很多不同风格，不一定要常常参加车聚才算是玩车。他注重的是自己和老婆的生活，而拥有了他们路途因此变得更加完美。小恩，谢谢你哦，谢谢你带我们在这边，那我你车真是太酷了，谢谢啊，那小恩，拜拜，大王。不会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